如果你以前是嫁中国人，你离了婚，你再嫁一个中国人，他们可以接受；你嫁了黑人，再回过头来嫁中国人，中国人是不接受的。中国女高材生不顾父母劝阻，执意要嫁给黑人男友，结果在非洲遭受到了婆婆和小姑子的百般折磨。金宝莉忍无可忍提出离婚，随后带着混血儿子回到中国。可惜回国后的生活并没有幸福到哪里去。金宝莉的父母见到黑皮肤的孙子，丝毫提不起疼爱之意，而因为儿子肤色的不同，母子俩无论走到哪里，都会遭受到周围人的指指点点。他在路上的时候，他就会觉得很不舒服，因为很多人都在看他。他说为什么很多人都在看我？我就回答说因为你很帅啊。他说不是，因为我跟他们不一样。孩子心里跟明镜一般，他知道周围人会偷偷嘲笑他的长相与肤色，长此以往，他的内心变得愈发敏感且自卑。为了让儿子健康成长，金宝莉一咬牙一跺脚，决定带着儿子重新回到非洲生活。重返非洲后，金宝莉凭借着自己一口流利的法语，成功进入了一家法式餐厅工作。因为平日里兢兢业业恪守职责，他很快得到了老板的赏识，被提拔成了餐厅的店长，全权负责餐厅所有环节的运营。其实在金宝莉来之前，老板也招过不少非洲本地人，但这些黑人在面对餐厅的巨额流水时，都忍不住当起了小偷。这边本地的人受不了那个钱的诱惑，如果就是说你在帮别人管钱，因为一大堆钱在你面前，你立刻想占为己有，那就很糟糕。城市本分的美好品德为金宝莉带来了回报，在当上店长之后，他的薪资也跟着水涨船高。但金宝莉的好运还远远不止于此，在不久之后，他便迎来了爱情上的第二春。那一天，一个颇有资产的法国男人来到餐厅用餐，只一眼他就对金宝莉一见倾心，并且展开了猛烈的追求。在得知金宝莉上一段的婚姻之后，法国男人也丝毫没有放在心上，仍旧对金宝莉死缠烂打。正所谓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。最终金宝莉被法国男人的真心感动，二人走进了婚姻的殿堂。婚后的法国丈夫花费100多万法郎，在海边租了一套高级海景房。从此黄皮肤的金宝莉、黑皮肤的儿子以及白皮肤的丈夫同住一个屋檐下。虽然一家三口有着3种不同的肤色，但并不妨碍他们过着阖家欢乐的幸福生活。如今的金宝莉已然度过了人生最艰难的时光，生活中的一切都在朝好的方向发展。当被问到后不后悔上一段婚姻之时，金宝莉坦言很后悔。可反过来一想，虽然自己过去10年的经历不堪回首，但如若不是当初稀里糊涂跟着布里来到非洲，那么自己也不会遇见现在的法国丈夫，更不可能拥有如此美好的家庭。很多时候人生就是一场赌博，多少人曾经因为年轻气盛一时脑热而做出错误的选择，但无论输与赢，只要勇于承担后果，积极改变现状，就一定能在黑暗的尽头迎来黎明。